啊，搁有一个吼，我是唔知影伊可能迄个学生啊，可能是伫伊是厝人生活过了较无好，伫上课的时阵，可能该做一寡针线活来贴补家用，啊有迄针线。Q 老师无收咧。有针甲线。是。哦。哎呦。你是针，我是线。欢迎收看《台语真练灯》，愈讲愈练灯。大家好，贵边。大家好，我是在地新闻的主播林玉丁。唔知影观众朋友吼，你以前咧读册的时阵，敢捌吼没收过的物件？我先讲，我跟你讲啊，我对幼稚，但是先听我讲。我讲你这个囡仔，你想讲？不是，我要讲的是讲你这个囡仔遮尔严吼，一定足侪物件拢叫老师没收。我跟你讲，我看你想的电脑病，电脑病，我为以前幼稚园啊，国小、国中、高中、大学啊，我全部拢做过的，唔捌互没收过的物件。那我跟你颠倒哦。啊，你是安怎？我即摆看起来遮尔贤惠。嘿，有吗？无吗？有。看起来遮尔贤惠，遮尔温柔，对无？但是我以前是迄种足格的囡仔。啊是哦，你是安怎？我有做侪物件叫老师没收。你迄个年代有啥物物件咱没收？这啊。啥物？我跟你讲。我先。好，你先讲你的。竹啊。金柑。金柑有。其他想无。我跟你讲。以前我迄个年代啊，拢最爱看迄啥？A 书啊！哎呦，你也是跟那年代有这？细本的啊，细本的。细本啊，安尼。细本的。细本啊。啊吼，同学拢会走来学校吼，招来招去。招来看。啊，上课的时阵啊，老师伫头前上课，啊，课本拍开。啊，甲迄细本的夹入中安尼看。哎呦！我感觉以前的囡仔足天真的吼，安尼老师一定知的嘛。对啊。但是咱就是认为老师的唔知，啊老师就行来啊就收伊。你讲的这种阿里不达的这种册啊，嘛不是讲阿里不达，迄是一种娱乐。少年囡仔想要探索迄种无共的世界的迄种欲望。对。啊，我这件代志较定发生伫高中啦，因为阮高中的时阵是完全拢查甫的学校，台南二中。啊，台南二中你伫内底全部拢查某囡仔，啊，你有可能当时啊，你就是要看迄册，啊，你有当时就要看一个迄种册吼，来透一寡你的心情啊，甲迄种偷笑透出来安尼啊，对无吼？迄是必要的。这是细本的 A 书啦，啊，搁来分。哦，分哦。我跟你讲，下课的时阵啊，什么时阵？大家拢烧酒，国中呗。国中。你细汉就食国中啦。你国中就食分哦。叫你未细汉来哦。哎，国中也未当食分的。啊，就是啊，下课的时阵，大家就烧酒去便所补分啊！啊，老师就去抓着就没收啊。是啊，你看我哋以前的生活就是精彩。会当互没收的物件，应该是百种啦。系啦。啊，咱即摆要来看一件代志啦，就是讲吼，顶礼拜时啊，新北市有一个高中，慈修高中伫伊的名册被奖业宾馆打出一个广告。是，迄个广告，啊，你直接讲。啊，你讲啊，迄个广告顶管吼，伊就打出这个相片。迄相片吼，全部拢是以早甲今嘛无收学生仔的物件，学生仔无去领的，啊伊就一道打出来。哎呦，这是一个定数啦，学校里的名册吼，甲这个物件广告出来了后，6个月内，吼，大家会当来甲这个物件领回去。若是你的物件，你会当领回去。啊，假使来讲6个月后你无来领，啊，你这个物件学校就会处理掉。啊，甚至甲一寡较有用的物件转送互孤儿院。是。啊，本来咧学校是好意，啊，想袂到哦。这个广告一日名册打出来了哦。哦，没讲足惨诶，原因就是一个足重要的一件代志。内底所没收的物件有一项真济哦。嘿，是手机啊，是迄种凹翘的迄种早期迄种手机啊。迄手机啊吼，你安尼算10几天20天走会去啊。对，啊，迄个当时啊呐，贵哦。哦，是啊。贵松松。因为迄时阵手机啊拿出来嘛。对啊，啊你当初讲无收遐尼贵的物件，啊无行啦。啊人毕业无行啦。系啊，甲学生囡仔嘛无来领。是。结果人就开始讨论啦。你学校安尼敢对？敢是侵占？安尼恐惊会卡到侵占罪哦。系哦，犯法哦。啊，而且吼，佫有一件重要代志。你即摆较广告出来，是毋是？校方哪无主动警护学生啊？哦。对，啊，大家伫遐吵。所以，才有一条法律，咱用念的念，互挑者。有关这个代志啦，其实教育部
吼有来颁布一套这个主义的事项。是。这个主义的事项是专门来指导学校安怎来制定校规哦。啊，这个校规有讲到哦，讲这个学校也者是老师若发现讲，学生有造迄款妨害学习的物品，学校会当暂时来甲保管。但是呢，你咧教学的时间外，也就是讲下课了后、放学了后，老师都爱先互学生，或者是通知的监护人，就是通知爸爸妈妈来甲领转去。你若是无行人，可能就是犯着刑法的侵占、普通侵占罪。哎呦，安尼真正是犯法的呢。系啦，但是以前咱嘛拢讲啦，物件互老师没收吼，拢唔知要去讨，嘛唔敢去讨，是啦，偏仔懵咧，偏仔懵的就是。系啊，就感觉讲啊，咱都算讲触犯校规啊，做唔到代志啊，真敢去讨，唔敢啦，对啦，老师应该是爱主动行啦，对啦，所以这个问题嘛，因为慈修高中这个代志，引发着讨论。是，其实吼，伊迄个没收的内底除了手机啊以外，佫有足侪物件，你真正想无有这物件。真的吼，嘿，其实我有感觉一项吼，恁的时代甲阮的时代应该拢会没收的，就是红仔册。红仔册啊，对，你红仔册就济啦。红仔册这款物件吼，就是伫我高中的时阵，因为大家迄个时阵拢会看红仔册啊。个网架，嘿，这种物件。但是这老师无稳准啊。我老师里面顶咧上课，你伫个甲我看红仔册。是。我老师的尊严伫咧倒位？是啊。绝对甲你没收的。红仔册，佫有另外一个吼，嘛是。嘛真有迄个代表当时迄个时代。是，就是叫做随身听。随身听，哎，有影呢。迄个时阵吼，一个圆啊，你甲迄笑盘啦、CD 啦，甲藏入去，就伫内底噔，你开始听一首一首的歌。你搁较进步，阮以前是卡带的，我是四角形的卡带，甲录落内底合起来安尼听。嘿，上课的时阵，老师伫面顶咧讲，你伫下骹咧听随身听，老师嘛赶快无法度接受啦，对啦，无过会去用没收。随身听这项物件是有较含。含啦，你看伊红仔册，你是有法度听老师讲哦，无法度啦，有啦，好，咱讲后一个，我真正想无，这个项物件，慈修高中的学生有啥物早起去学校？伊叫做，其实咱平常时拢会叫减肉，毋过吼，佫有另外一个讲法，叫做日月球。这是啥物物件？我就真正唔知啊。伊是一个安尼刻的，伊只一条，你会当安尼甲看的嘛？伊只一个做就对啦。一个做，顶外一粒球，才有一个线，甲伊接做伙，你就会当甲迄，甲接的。所以这是佚佗物仔就。佚佗物仔，其实这种难的呢。安尼翕起来就难的啊。种难的，因为迄拄好一个做，你甲它放伫迄个做顶管。翕起来。这叫做日月球。日月球。佮另外一项物件，魔术方块。有这魔术方块，阮那个时代就有啊。你迄时阵就有啊？哎呀，年代久。高中的时阵。伊的单语你会当讲魔术角角。魔术角角。魔术角角。佮有一个吼，我是毋知影伊可能迄个学生啊，可能是伫。伊是厝人生活过了较无好，伫上课的时阵可能该做一寡针线活来贴补家用，有迄针线。Q 老师没收咧。有针甲线。是。哎呦。你是针，我是线。无啦。针线都叫老师没收哦。是啊，就一安尼。这我就想无，这毋知啥物经典。还有另外一项物件，含针甲线大做伙溜啊。上课你填溜仔啦，规组拢去用收去。可能溜仔无收安尼垃圾。唔是啊，你咧填溜仔当然要有一盒针、一盒线、一盒溜仔嘛。上课咧填的时阵，规组拢红碰收去。佮有另外一个啦，就是玩具枪。佚佗枪。囡仔枪。以前阮伫个国小的时阵吼，有同学啊，伊就早喺 BB 弹哦，弹着目睭。险青呢？安尼我想到，阮以前是水枪，大水，拢会甲同学安尼抓合作个啦，同学戏人啊，你若共戏人，共人甲哭，人就去报告老师，甲你没收，老师就甲你没收，甲你处罚，甲你罚卡，水枪，有，是。讲到
咱结束啊，伊大概就是只较奇怪的物件，差不多较奇卡的对啦。对。好啦，因为咱讲到这木箱的物件，有当时啊吼，勾起咱细汉时的记忆吼，有当时啊。回到囡仔时代啊，是啊，国中啊、国小啊，迄种生活拢搁浮出来啦。啊，像我遮尼乖，无济啊。一定有足侪人甲我共一讲的。要毋过我真正无炸过 A 书去好好过，真的。好，拜拜。后回这个时间继续关注咱的台语真认真，拜拜。我为伊早幼地园啊，开始咧读册的时阵啊，国小、国中、高中、大学啊，我全部拢做过的，唔捌互没收过物件。看袂出来。我国小的时阵点啊，班长啊，哎呦，啊，学艺股长，哎呦，你敢那对导游啦，哎呦，拜托，我就是这种角色。是哦，我就是用这种角色，就是老师心目中的模范学生。嘿，朋友，台语今天当伫 Podcast 嘛听会到哦。每礼拜甲你开讲讲世事，了解新的消息，搁听我来学台语。即马用 Google， 用 Apple， 拢会使听到阮的节目。赶紧看我每边，我林小丁，做伙来听台语真认真，互你台语愈讲愈认真，耶！